Hello， 各位好，我是沃玛。最近多了很多新关注我的小伙伴们，真的非常的谢谢你们的关注。然后呢，因为这个突然多出来的关注我有点紧张，导致不知道该更新什么了，就一直咕到现在。想来想去觉得要不做一期电台来好好的自我介绍一下。这次呢多了很多新朋友们，我想用这个，对不起，有点紧张。我想借这一支电台的机会，就是好好自我介绍。算是一个比较迟到的自我介绍啊。对了，说到电台呢，就是大家可以看这个标题啊，这个电台呢是我的一系列的电台节目的第8期。通常这个电台我是用来做一些杂谈，还有一些日常一些聊聊天这样的一个内容的，所以内容呢主要以音频为主，所以大家不论是开着屏幕看关着屏幕看都没关系，主要是这个时间条大家可以看这个进度条是不是时间很长，所以呢大家可以一边喝着饮料一边吃着东西来听这个电台，说不定会更加有意思一些。那么这个电台呢随着这个电台慢慢做下来，发现这个更新频率已经保持在半年了，变成半年番一样的这种感觉每年更新2期。如果感兴趣的话也可以去看一下以前的电台，不过因为时隔半年，每半年的变化都有点大，所以每次的风格可能都不太一样。而这一期呢，大家可以听我声音现在是不是非常的轻这一期我想应该会是一期比较温和的一期，主要是我前几天嗓子哑掉了，就是说话都是这种我说话就是这个样子这样的感觉。现在的嗓子稍微好一点了，但是说话还是有点疼可能会说话会比较轻，那么就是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么我们现在开始我们的一些电台好的，那么现在呢我们开始是不是已经开始哑了那么总之呢现在正式开始我们的电台。那么久违的3、2、1刚刚那个3、2、1步呢，是我这个电台从第1期开始的一个开场的一个环节。虽然有的时候经常忘掉，但是这次终于想起来了。这次电台呢，我大概分了2个板块，一个是自我介绍，然后之后再回答一下之前收集的大家的问题。不过这个时候感觉好不好意思突然就开始自我介绍了，感觉好像小学的时候站在讲台上面，老师们好，同学们好，我是这样子开始汇报，感觉像是汇报户口本一样。因为这次多了很多新关注我的伙伴们，所以呢我将从头到尾的给大家报一遍户口本，大概是2幅纸户口本。那么首先就是关于我的本人之前就收到很多私信问沃玛你是哪里人这样的一些问题所以呢就是我出生于湖南长沙，是湖南长沙人就是听起来可能有点血腥湖南长沙人这种感觉我说话可能会有点那个长沙口音虽然之前可能听不出来，之前大家可能从来没有听出来过我有口音对吧我普通话是蛮标准的，但是实际上呢其实不瞒你们说，我其实是有长沙口音的听不出来对吧长沙口音的特点就是那个尾音上扬，就是每一个字的末尾的这个舌音都在往上面扬，这样的感觉听起来有点欠揍。然后呢现在我人也在长沙读书，中南大学学医现在录制这个视频的时候是2月份然后等到今年4月份的时候我应该就已经到了日本京都留学了。不过就算到了日本我也会继续做视频的，所以没有关系。之前也收到私信问说沃玛留学之后会不会没有时间做视频了虽然时间方面会更加紧张一点，但是视频还是会继续做的，因为以前时间也很紧张，也在做视频，而且视频是我丢不下的一个保持心情好的一个爱好。那么说到做视频，我平常做些什么样的视频呢？之前在前1期还是前2期的一个电台中提到过，说自己到底是哪一个分区，因为我做的那些视频的那个种类比较多游戏、动画、音乐、日常、杂谈这些都有在做，偶尔有时候也会直播一下，内容比较多比较杂，所以呢我最后想了一下，给自己的定义就是快乐区就像我这个 B 站签名说的那样，做点傻开心的视频，希望这个视频我自己能够做着开心，然后大家也看得开心，这个就是我的这个目标。那么说到这个视频呢，就是为了这个视频的风格统一所以基本上这个视频的这个从脚本、文案、绘画、录制到后期的剪辑都是我一个人完成的。做一期视频这个制作的时间比较长，我想尽量的保证视频的质量，所以可能做的慢一点点不过有的时候因为时间过于紧张，然后或者是自己能力有限，有的时候会喊上朋友一起来合作一些内容。比如说现在大家看到了这个电台的这个背景也是这个封面，这是微博的 H 喵老师画的，是不是非常的好看？
那么说到 B 站这个投稿呢，我想到还有那个微博，平常我会在微博里面更新一些日常，还有一些奇怪的东西，而且这些奇怪的东西啊，最后很多都会变成我的视频里面的一些要素，所以大家感兴趣的话也可以过来看一下。然后还有一个方面就是爱好啊，爱好这个听起来很普通啊，就是我爱好非常的广，具体有多广呢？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这个关注的 UP 主的数量，噔噔。是不是能感觉到爱好非常的广泛？我全都喜欢，我全都要，喜欢的东西非常的多。至于讨厌的东西就没有什么特别讨厌的，除了蜘蛛此外好像没有什么太多的讨厌东西。所以呢，大家有什么感兴趣的东西啊，喜欢的东西啊，都随时欢迎推荐给我，我特别喜欢那些有趣的东西。所以其实我还有一个爱好是猎奇啊，这个猎奇其实就是指对不了解东西充满好奇心啊这样的一个说法。不过说到猎奇的话，肯定也会有人想到猎奇是指恐怖的东西吗？是的，说到恐怖的东西呢，其实我是一个恐怖爱好者，恐怖故事、恐怖游戏、都市怪谈相关的一些东西啊，我都特别喜欢。所以有时候不仅仅是自己看，有时候也会自己写一些奇怪东西。初中和高中的时候写过特别多的一些恐怖的故事和小说，这些东西都藏在了我的日记本里面，有空的时候我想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其实我当时写这些恐怖故事的时候呢，是有笔名的，是的，就是一语啊这样的一个笔名，当时很中二的给自己起了一个一语这个名字啊。之前也有人问一语这个名字的由来是什么，为什么叫做一语呢？这个由来还真的没有想过，当时就是有一次在写恐怖故事，然后就想以后要不当个作家吧，我要是当作家的话，要不要先给自己起一个名字呢？然后我一看窗外啊，在下雨那就写个一语好了。以后如果真的成为作家的话，时隔多年我再回想起来当时第一次写小说的时候那个场景，就能回忆起当时正好在下雨这样的一个感觉，所以叫做一语，倒没有别的什么一些意思，就是普通的当时正好在下雨而已，就所以叫一语了。不过很可惜后来就没有坚持写小说了，因为当时好像是从初中开始写啊，写到初三的时候那个要中考了，学业压力比较大，所以就停下来了，后来就一直忘记写了。如果当时一直把这个爱好坚持下来的话，可能我现在就已经不是 UP 主沃玛了，而是作家一语。可能到时候大家也不会在 B 站见到我了，而是在书店畅销书销量排行榜 TOP 1一语。有点夸张了。总之感觉现在想起来就感觉像是当时停止写小说的这一个决定啊，创造了另一个不同的平行世界，从此路线呢变成2条分岔路了。也许在另一个平行时空中真的会存在一个仍在写故事仍在写小说的一个畅销书作家一语的存在，但是不是这一个世界了。想想有点可惜啊，但是呢，现在呢，我有时候还是会想要写点怪怪的东西。如果以后有时间的话，写出来我会和大家一起分享的。为什么这么确定呢？因为我有时候会经常做一些奇怪的、恐怖的梦。能够做这些梦的话，说明我的大脑可能还在潜意识里面想要去写一些恐怖小说出来。所以以后如果有机会的话，我还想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我写的一些诡异的故事。之后我也可能会做一些那种小动画，把我想到的一些各种各样的故事啊，都画成那个小动画。那么总之请大家期待一下啊！我刚刚是不是一口气说了好多话？这个时候我突然想起之前看那个石贝老师，他有一期视频中讲到说沃玛好厉害，居然能够一个人在那里叽里呱啦叽里呱啦讲好久。对我是这样的一个评价啊。这么一想的话还真是，仔细想啊，那个我现在一个人在房间里面对着一个麦克风对着空气在这里说话，如果有一个第三人称的视角在旁边看着我的话，会不会觉得这个场面很诡异，很诡异，对吧？这个点子不错，我记一下，这个点子可以做成那种恐怖故事。总之先来录这个电台。接着呢就是那个还收到一些比较常见的问题，就是说沃玛最喜欢的动物为什么是鸡？因为我觉得鸡很好吃，尤其是母鸡啊，又圆又好吃，而且鸡还能生蛋，蛋也好吃。总是说感觉一只鸡啊，它全身不论是活着还是做成菜了都是宝物。这种鸡这种动物啊，就是沃玛的好朋友，好吃啊。最怕的动物就是蜘蛛，刚刚好像也说过，是的。然后之前不是还做过那个我家有蜘蛛这个曲子吗？这个里面都是真实事件，是的，这个是真实事件。我想跟大家讲一下，可能接下来内容有点恐怖啊，关于这首曲子的这个背景故事。以
象很深。我小的时候有一次，我在屋子里面，然后不记得当时在做什么，在做作业还是怎么的，我突然注意到我面前的墙上有一只蜘蛛。不过这样听起来可能有点普通啊，不就是一只蜘蛛在墙上怎么了吗？这样的，但是呢，那个蜘蛛不一般，那个蜘蛛它有2816条腿。是的，你没有听错，16条腿，就像是那种生物多倍体一样，它左边8条腿，右边8条腿，总共16条。好，不好意思说这个话题是不是有点影响食欲了？那我继续讲，那么就是这个蜘蛛呢，左8条右8条就在那个墙上趴着，当时年幼的我这个心里啊就吓得不行，然后呢就去喊妈妈，然后妈妈过来看到这个16条腿蜘蛛，她也吓了一大跳，但是呢在女儿面前不能怂，于是呢我妈妈她拿起拖鞋想去拍那个蜘蛛，她猛地一拍，当时拍到了，但是只拍到了一半。这个蜘蛛有一半呢，就是被打碎了的这种感觉啊。左半边还是右半边？左半边好像是打掉了之后掉到地上了，然后右半边还挂在墙上。但是因为蜘蛛它要保持平衡，左半边没了，它右半边的话就只能垂直于地面这样挂在墙上。就是右半边的这个8条腿啊是朝上的，然后身子朝下，这样子悬挂在墙上。而且那个蜘蛛啊生命力顽强，它当时甚至还想逃跑，因为只有8条腿悬挂于上方了。于是呢这个蜘蛛啊它就只能横着逃，就是把腿这样横向的往旁边走，看着都感觉非常的疼啊。这个场面呢因为实在是太过于震撼了，所以到现在还忘不掉。不过后来就再也没有见过这么大的蜘蛛了。现在有时候回想起来还想确认一下，当时看到真的是一个16条腿蜘蛛吗？蜘蛛真的会有16条腿吗？有时候我上百度去查多倍体蜘蛛，看能不能搜到什么结果，但是呢在搜到结果之前我就已经被相关推荐的图片给吓死了，相关推荐图片全都是蜘蛛的照片，然后就再也不敢搜了。大家如果有不怕蜘蛛的人的话，可以帮我搜一下多倍体蜘蛛或者是16条腿蜘蛛真的是存在的吗？因为实在是太冲击了，说不定也有可能是我当时记错了。不过那个蜘蛛剩下半边挂在墙上那个样子还是让我印象深刻。之前还看到过一些帖子，就是对比南方的东西和北方的东西，当时就讲到什么南方的蟑螂，北方蟑螂。其实我发现蜘蛛应该也是这样的，南方的蜘蛛真的非常非常的大，同理南方的猫也很大啊，非常可怕。来，我们继续说下一个啊。刚刚说呢，蜘蛛实在是太可怕了。我们来说一个比较轻松可爱一点的，就是大家有没有发现，关于我的这个发型啊，这个麻花辫，之前有很多人问为什么沃玛是麻花辫这样的一个发型，其实是这样的。大家有没有玩过一些日式的恐怖游戏，比如说魔女之家、莫基狗城堡这样的游戏啊？我发现啊，很多日式恐怖游戏里面的女主角呢，她们都是麻花辫，所以呢，我在想，难道说麻花辫这样的发型真的有一种非比寻常的魔力？所以啊，我也就选择这一个麻花辫这样的发型，希望在麻花辫这样的一个魔力之下，能够做出一些什么非比寻常的东西出来，这也是我的其中一个梦想。以及沃玛这个名字，就是 WARMA 这个名字啊是怎么来的呢？最开始其实是出自一个叫 Hymnos 语的一个人造语言。这个沃玛这个单词是温暖的意思，但不过其实简单理解来说，就是把英文字母加上一个 A 方便读，没有什么其他的含义，就是简单的温暖的意思。至于为什么这个中文名字是沃玛而不是沃尔玛，因为这个明明这个中间有个 R 这个字母呢，为什么不是沃尔玛呢？那是因为担心沃尔玛的版权问啊，不对，因为沃尔玛是我的家族企业，我不屑于啊，所以呢我叫沃玛，大家也就喊我沃玛就好了。所以呢，首先你得先教会你的输入法，输入沃玛这2个字。其实经常能看到输入法输入我妈2个字的，不知不觉中成为了大家的妈妈。那么自我介绍就是到这个地方了，应该把一些从头到尾的东西都介绍了一下，也谢谢大家耐心听到这个地方。那么接下来呢，就是我们回答问题的环节，好像每期电台里面都有回答问题哦。我们这次呢也是收到了很多从平时的微博啊动态征集来的，还有一些私信里面的，以及邮箱womanradio@ 新浪.com 的这个箱里面收集的问题，我稍微整理了一下，发现大家提的问题啊都是天才问题，因为时间有限，我只能选一部分来回答一下。那么我们一起来看一下都收到了些什么样的问题啊。那么来看第一个啊，等等，我声音是不是听起来很催眠？因为今天这个嗓子有点哑，所以声音很小，是不是很催眠？难道说现在已经有人听着这个电台睡着了？是不是有人已经睡着了？
啊，说起来我们不是来到了这个回答问题这一个新的环节了吗？这个环节和环节之间是不是要有一个什么音效过渡一下呢？那么我们接下来开始回答问题。接下来开始回答问题，我们来看第一个。沃玛可以讲一下录制半年季的过程吗？半年季，其实说到半年季感觉有点不好意思啊，因为这次自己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幸运能够参加半年季，真的非常感谢半年季的各位老师们，尤其是平安夜的噩梦老师，他对我这个口音的包容。一开始本来是想拿普通话去念这个快板的，后来发现我一旦讲普通话呢就会变得特别的生硬，就失去了自然的感觉，所以当时问噩梦老师说能不能让我带着家乡口音去录一下试试看，噩梦老师就答应了，他说你试试，然后才有了现在的这样的一个长沙口音的快板。其实在节目发出来之前，我心里非常非常忐忑，快板是来自北方的一个曲艺嘛，但是我带着这样一个南方的口音去念，会不会搭配起来很生硬？但是没有想到发出来之后收到这么多点赞啊、投币，还有看到大家这么多反馈，真的是让我这个一直紧绷的这个心就终于沉了下来，终于松了一口气。所以真的非常谢谢大家喜欢这一个作品。以及这个作品呢，我只是表演的这一部分，这个作品的核心灵魂啊是木林老师的剧本、四季老师的动画以及各个音频老师的处理，是他们给了这个作品灵魂和深度，所以真的推荐大家去看一下他们其他的作品，他们都非常非常的优秀，是很厉害的人。以及在这个作品中和我搭档的谢拉，因为是外国友人，所以要讲这样的一个快节奏的这样的一个中文，对他来说肯定是非常吃力的事情，但是他把这个内容啊全部都完美的诠释出来，真的是非常的让人敬佩。也希望他现在的生活啊、学业啊，一切都越来越顺利，越来越好。这个问题是问这个半年季的过程，录制过程。说到录制的过程的话，我录制好像录了1个月，其实录的有点慢了。大家可以听到我半年季里面一直都保持这一个100%活力的声音啊，非常有活力的声音在念着快板。竹板一打乐开怀，沃玛来到了演播台。但实际上，像那样说话说久的话，很快就会哑掉的。就是现在这个样子，就哑了。因为我声带比较薄嘛，稍微用点力气，声音大一点就会伤到嗓子，以及我肺活量也不太够啊，所以基本上快板的每一段我其实我录到中间的时候就已经没有气了。为了保证100%活力以及气息充足，我基本上是分段录的，就是一段一段录，这段录好了再录下一段，录到哑了就停，然后恢复好再继续录。所以就断断续续的录了1个月，想把这一个音色的活力感给保留下来，所以录的比较慢。虽然录起来麻烦一点啊，但是听到最后的版本100%有活力的那种感觉啊，真的非常有成就感，非常的开心。以及呢，半年季的这个服装的这个人设啊，也是我自己设计的。大家看到这个屏幕上这个图片，这个草稿呢，是我最开始画的一个人设图。我想画一个那种比较可爱的又有年味的那样的一套衣服，然后把这个草稿图发给了四季老师，然后他才画出了这个视频中大家所见到的这个成品的这个版本啊。这套服装啊，我自己真的非常喜欢，但是我又没有那种裁缝的能力啊，我自己没有办法实际的把衣服做出来，所以呢，我想把它还是画成那种小小的钥匙扣、亚克力那种钥匙扣的感觉啊。现在正在画，等画好了给大家看一下啊。以及现在还在画的还有这个，之前我们不是做过拼图嘛，然后现在我还想再画一个拼图，画面会比上次更加复杂一点，可能拼起来会有点点难度。这个颜色还没有上完，暂时只画了一个人物的颜色，后面背景的颜色还没有怎么涂。这个里面我把去年2019年里面的视频中的一些元素全都放到这个图里面，算是一个2019年的年度的总结，到时候把它做成拼图，拼起来应该会很有意思。那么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啊。我刚突然在想，我这样说话像不像是那种知心大姐姐那种感觉？大家听完之后都想敞开心扉，好血腥啊！我在说什么呢？我不愧是长沙人啊，这样有点血腥。扯远了。总之我们来看第二个问题啊。第二个问题是挖麻，请问你最差的科目是什么？最差的科目啊，是语文。我语文分数是相对最差的那一科，就是大家有时候在视频中也能看到，我不会念一些生僻字或者是多音字念错什么的，因为在语文科目这方面花的这个功夫啊，时间相对来说比较少，所以字音什么的没有去刻意的去记，导致经常念错。我的文学造诣超级低。大家如果看到我念错什么字，也欢迎随时指出来，有什么可以改进的地方随时和我说。我们来看下一个问题啊。如果家里着火了，沃玛会怎么办？
啊。虽然我家里没有着火过，但是呢，我家油锅着过火。因为前阵子我是那个在学做饭，然后呢，有一次我往锅子里面倒油，然后我想把油烧久一点，是不是效果会好一点呢？我就一直在烧那个油，烧，突然砰的一下，那个油着了，那个油锅直接燃烧起来了。但是呢，当时说冷静也不算冷静，就是我的情绪压根还没有反应过来，来不及激动，面无表情的拿盖子把这个油锅给盖灭了。然后盖灭之后，我才回过神来，发现啊，着火了！天哪，我刚刚好强！我就把这件事发到微博上面。然后呢，过了一会儿，我的微博上收到一条转发的艾特，我打开一看，大家猜是谁转发的？中国消防转发我了，被官方转发了。中国消防还写了一首导游诗，我看看啊。卧马不光厨艺通，遇火还会锅盖风。煎炒烹炸一生事，劝君常念防火经。哇！当时看到这个转发之后呢，我惊了一大跳。惊什么呢？就是首先是被中国消防转发了，而且他知道我叫卧马，被官方直接喊作卧马，真的是超级受宠若惊，吓了一大跳啊！而且仔细看这个诗啊，他在夸我，卧马不光厨艺通，遇火还会锅盖风。他在夸我，我被夸了，我就激动了好久，因为我印象中好像中国消防他的微博里面经常转发一些那种反面教材，就是大家不应该去学的那些反面教材，但是突然转发了我这条还哭了，就好开心，超级激动。我当时给周围的同学说，你看中国消防转发我了，然后还把截图保存下来珍藏起来了，人生的高光时刻。但是但愿他们没有看到我的那个灭火器视频。那么就是这样的一件事情，真的超级开心。总之我们来看下一个 WIRMI， 我想听你发出蚊子的声音。蚊子的声音是那种很高频的那种声音，我试试看啊。这个好像只是普通烧开水的声音，蚊子的声音还有点那种感觉，我再试试。是这样的感觉吗？感觉也有点不像啊！我知道了，这样子，稍等我看看啊，用这个我试试。我们来看下一个。沃马有什么好玩的游戏推荐吗？游戏最近大家不都是放假在家闲着吗？打开游戏商店琳琅满目，那么多游戏也不知道选哪个什么游戏都想玩，什么都想试一试。你是问我有什么游戏推荐啊？好宅哦，我都不其实想推荐的游戏有很多，一个一个都列举的话可能也列不过来。今年的话，我想把我喜欢的游戏都做成视频，用行动来推荐给大家。我们是不是已经很久没有做游戏视频了，对吧？明明我玩了很多游戏，但都是没有做成视频，感觉有点遗憾所以今年呢也多做一点。那么来看下一个问题，我想看沃马读倒放的自己。倒放的自己，我之前有试过，就是先自己说一句话，然后再把这句话给倒过来，然后再照着这个倒过来的版本再念一遍，念完之后再把它再倒回来，再看看自己念成了什么样子。我先试一下，就是为了方便倒过来之后可以念得比较顺利，所以我应该念得慢一点点，就是这样。大家好，我是沃马，就是这么一句话。然后呢，我再把这句话倒过来听一下。好的，我现在已经倒过来了，我听一下。阿莫乌什我哈下，我再听一遍。阿莫乌什我哈下，这个是什么？听起来像是另一种语言了，完全听不是中文。我再听一遍。阿莫乌什我哈下，好难啊！我再听一下啊。阿莫乌什我哈下，阿玛乌什我哈下。我刚刚念完一遍，然后我再听听，把这个念的版本再倒回来，会是什么样子的？嗨，大家好，我是沃马。我再听一遍。嗨，大家好，我是沃马。嗨，大家好，我是沃马。好，还挺像的，但是我再模仿一遍。嗨，大家好，我是哇马，好像被我念成哇马了的感觉，但是感觉好像哦，我还蛮厉害的，感觉还蛮好玩的。让我们看下一个。
积分商城10月上新，好礼不断。垃圾邮件。下一个 Rama。 好的，我就是 Rama。 怎么了？今年你有什么计划呀？计划倒确实有在写，但不过现在今年才刚开始啊，我现在也是一个有点懵的状态。因为今年4月份就要去留学了，然后因为是到了一个全新的环境啊，也不知道会遇到什么样的事情，有什么样的新的事物会出现，所以现在我还是一个非常期待的这样的一个心态。等到了日本之后，遇到什么新的东西，我也会在微博中和大家一起分享，可能也会录一些那种 vlog， 把生活中的一些趣事也记录下来。视频的话也会继续做下去，然后我想把脑子中想到的一些东西，更多的尽可能的用视频来表达出来，和大家一起分享。遇到什么好玩的事情，有什么好玩的想法，全都做成视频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开心的感觉。然后生活方面的话，其实倒也没有什么值得提的地方，还是像平常一样。但是有一点就是我今年想学一门乐器。虽然卡祖笛和竖笛会一点点，但是我想正经的学一个可以弹奏的乐器。是的，弹奏。然后呢，我想了下，是吉他还是尤克里里？但是吉他的话，我手比较小，可能按不住吉他的弦，所以我想学尤克里里。尤克里里很小一个，应该非常适合我。目标是在今年的年底之前，我想能够做到在直播中弹着尤克里里唱歌，不知道能不能做到。总之之后我就会开始学试试看，不知道能够学成什么样子。到的时候也欢迎大家来监督我。以及学业方面，说到学业这个问题，又是感觉比较复杂的问题了。我想研究那些自己真正喜欢而且又有意义的事情。至于为什么是留学而不是在国内，是因为我想给自己加一点压力。是的，因为整个人到了一个陌生的环境和一个全新的语言的话，压力可能会更大。我想在这样的压力之下，看看能不能逼着自己多做出一些事情来。不过留学的话，有一点不太好的地方就是国外的消费比较高，我要面临的这个经济压力也会变大。但是留学这件事情上面，我没有向家里人要钱，因为不想给家人添负担，所以学费、生活费啊之类的所有开销都是自己付的。所以为了能够付得起这些学费、生活费，可能之后会有那个恰饭的视频，但是大家请放心，正常的视频的这个更新频率还有质量绝对不会受到影响，以及恰饭视频本身我也会拿出200%、300%的精力把这个视频的质量做好，因为觉得大家等更新等了半天，结果等来一个恰饭这件事情肯定是对不起大家的，所以我想尽可能把这个视频做好，以及我会提高视频的更新频率。如果说我投了一个恰饭的视频的话，那么同期我肯定也会投一个认认真真制作的正常更新，所以对于恰饭这件事情，我想就只有这一个机会能够这样直接说了，所以我想先提前说一声不好意思，也谢谢大家这一直以来的包容和理解。我想尽可能的把视频再做得更好一点。总而言之呢，今年我想挑战更多新的东西，争取在年底的时候呢，让大家看到一个更加崭新的沃玛。那么我们来看下个问题。来看下一个问题，打哈欠会传染吗？打哈欠吗？关于打哈欠，不好意思，说到打哈欠就真的想打哈欠了。就是打哈欠会传染这件事情啊，其实我也想过，如果说你站到一个镜子面前，你对着一个镜子打哈欠，如果打哈欠真的能传染，那岂不是你会变成一个打哈欠永动机？你就会永远打哈欠循环下去，你就再也出不来了。不过说起来打哈欠这件事情，不好意思，就是打哈欠。刚刚我打哈欠的时候，是不是有没有人也跟着一起打哈欠了？是啊，这个打哈欠真的非常非常的神奇，而且每次打哈欠的时候呢，就会觉得提神醒脑。打完哈欠之后，打完哈欠之后，大脑都会变得稍微清醒一点点，虽然只是暂时的。如果你家里有养猫猫狗狗的话，你也可以对它打哈欠试试看，多打几次，然后看它有没有跟着你一起打哈欠，感觉好有意思。来看下一个问题啊，沃玛，你今天中饭吃的什么？你真的想知道吗？我中饭吃的什么？这个你还是不要知道比较好。来看下一个问题，你吃过的最开心的一顿饭？吃起来开胃的饭倒是有很多，开心的就这个嘛。来看下一个问题，沃玛，我想听你讲故事。啊，故事，哪次有机会的话，我想做一期那个讲故事的那种视频，然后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写的故事。来看下一个问题啊，沃玛很呆萌啊，谢谢夸奖啊，不对，是蒙字，是呆萌，你骂我，你在骂。来看下一个问题，沃玛，我看你一直有在更新记梦的日记，你有做过什么有趣的梦可以分享一下吗？
其实我一直有在我的微博和 Loft 上面记一些我平常做的梦，有2个我印象特别深的梦，就是我醒来之后就立马记下来，所以记得比较详细。我想在这里和大家一起分享一下。是这样的梦啊，我先提前说一下，这个梦可能有点恐怖啊，有点恐怖。第一个梦的名字呢叫做背了会死的诗，听起来是不是有点恐怖？我给大家念一下啊。今早我做了一个诡异的梦，梦见我在上语文课，老师说我们现在学的这首诗啊，是由古代一位含恨而死的诗人所写的，而且这首诗还有一个恐怖的传说，说这是一首怎么都背不下来的诗，传闻啊，背出来诗的人呢都会当场死亡。但是呢，这些都是民间传说啊，不必当真。既然呢都写进我们教材里了，说明啊这也没什么事情啊。今天我们的作业呢就是背诵这首诗，老师布置了这样的作业。晚自习的时候呢，我们就开始努力背诗了，但是啊，居然真的没有一个人背得下来。明明这首诗就只有1行，就10几个字而已。到了第2天呢，老师抽查，果真没有一个人能背得出来。老师就有点生气了，说：“你们都干什么去了啊？这么简单一句话都背不出来。”不知道为什么啊，这首诗呢，就是在我脑中没法留下印象，只勉强在我脑中留下来个零碎的片段，却没有人能够做到完整的整句背诵。于是啊，我们全班呢都被罚留校了，坐在教室里啊，一直背，直到有人背出来了才准回家。下午6点钟放学，直到晚上11点的深夜，都还是没有一个人能背出来。你们怎么回事？就这么简单一句都背不出来？语文老师啊，气得满脸通红，开始扯着嗓子喊。终于啊，快到深夜0点的时候呢，有个女生她颤抖地举起了手，说我能背了。老师呢特别高兴，让她站到讲台上背给我们听。她站在讲台上，但是却背得磕磕巴巴的，从她嘴里零零散散地蹦出1个字、2个字，时不时却又要低头回想一下，显得非常的艰难。明明这首诗啊只有10几个字，就那么1行诗，她却花了几分钟时间才勉强的1个字1个字的说出来，非常的吃力。好了，就剩最后1个字了，加油再想一想。老师激动地拍着手里的课本朝讲台上的女生喊道。可是呢，这个女生啊在讲台上满头大汗，摇摇欲坠，好像都站不稳了。她把手支撑在讲台的桌子上，大滴的汗水往下面落，班上一片寂静。终于啊，又过了几分钟，她好像终于想起来什么似的，抬起头，终于说出了诗的最后1个字下，说完就倒地死了。然后我就被闹钟吵醒了。醒来之后呢，我回想了一下这个诗的全句到底是什么，但是我想了很久也想不起来全句，努力想了想呢，只想起这么一部分内容，就是歌一心埋于前岛，离二肺埋于什么什么地方，招致天下，这样的一个内容啊。但是那个什么什么这2个字我实在是想不起来了。而且这首诗我也有可能记错了几个词，因为梦中我读了好多遍，但是都没能记住，可能醒来之后也可能回忆错了，但是我实在是回忆不起来全部内容了。不过记不住全部内容也挺好，我倒真的担心，要是我能够想出全部内容的话，可能我也危险了。总之就是这样的一个诡异的梦啊，现在想想觉得非常的有趣。在这个梦之后啊，又过了半个月之后呢，有次我睡午觉，我又梦到了这一个相关的梦。我梦到这样的内容，梦见啊，学校里面呢，从早上第1节课到晚上第10节课，全部都是语文课，任务呢只有一个，就是背诵一首古诗，背不出来不准回家。是的，这次我又梦到了背古诗，但是呢，我翻开课本啊，发现这个课本里面根本没有古诗。我们全班啊找来找去，找了一整天，也没有找到这个要背诵的古诗在哪里。整个教室就是翻书的声音，都没有人找到诗在哪儿。终于啊，到了晚上第10节课快要结束的时候呢，突然一个坐在窗边的同学大喊了一声：“我找到诗了！”他突然从座位上站起来，高高的举着手。就在这个时候呢，外面突然风雨大作，电闪雷鸣，一道雷劈下来，把站得最高的他劈死了，没了。然后这个梦就醒来了，就感觉为什么最近老是梦到背诗、语文课一整天的语文课这样的梦啊，感觉非常的神奇。以及呢，在这个梦之后啊，又过了2天，我又梦到了一个诡异的梦。这个梦呢，比刚刚说的那2个梦更加的血腥和恐怖啊，所以这个日记里面我也记得磕磕巴巴的。总之给大家念一下。梦见我们学习小组总共7个人，我们7个人啊，突然被困在一座孤岛上了。孤岛上呢有7个房子，房子上面呢分别写着我们的名字。因为无处可走啊，所以我们只好一一对应的按照自己的名字住了进去。我呢就走到我的这栋房子前面，突然发现啊，在屋顶上有一个全身被刀贯穿的雕像，看起来非常的恐怖啊，瘆人。接着我又看了一下其他人的屋顶啊，也都是不同造型的，看起来非常凄惨的雕像。就在这时呢，我们突然收到一个通知，
说接下来的7天之内，我们会一个接一个的按照自己屋顶上那座雕像的死法死去。意思就是说我最后会像我屋顶上这个雕像一样，全身被刀贯穿而死吗？我们听完这个通知之后呢，大家都各自看了一下自己屋顶雕像啊，大家脸色都非常糟。这时有人提议说，为了安全起见，要不我们接下来几天我们都结伴而行吧，不管做什么我们都要结伴而行，然后呢努力避开任何看起来危险的东西，只要我们小心谨慎一点啊，就肯定能度过这7天的。确实啊，我们就这样呢结伴而行的度过了平安的前3天。前3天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就是普通的日子。到了第4天，我们稍微松了口气，觉得反正时间已经过半了，只要再坚持个几天就可以回家了。但是呢，正当我们这样想着的时候啊，突然一个同学摔倒了。他摔倒在一个新铺的水泥地上，他的整个头都陷进了那个水泥的沥青里面了。我们赶紧去扶挣扎他起来，但是却发现他的眼眶里面全部都是沥青了，可以说是沥青灌满了他的眼眶。他痛得大叫。这个时候呢，我们突然想起他家屋顶就是一个没有眼球的雕塑，顿时我们脊背发凉，意识到他的死法已经到来了。但是还有救，因为他现在还只是眼睛很痛而已，生命并没有大碍。也就是说，只要保住了他的眼睛，他还没有死的话，也就轮不到剩下的我们，所以我们一定要全力救他。我们注意到这个时候这个眼睛进了沥青的他呢，一边痛苦的喊着，一边蹲下身子在地上摸索什么原来是摔倒的时候呢，他的眼镜掉地上了。旁边同学呢赶紧替他捡过来了眼镜，他接过眼镜戴上了。我看着戴上了眼镜的他，但是却感到一丝不对劲。怎么说呢，他这个眼镜戴得很奇怪，他另一个眼镜腿呢，他只有一个眼镜腿戴在耳朵上，另一边呢，另一边去哪了？我凑过去看才发现他有一个眼镜腿没有戴在耳朵上，而是直戳戳的插进了眼眶里了。这么痛的事情他居然一点感觉都没有，他没有察觉到这件事情。我跟他说，你的眼镜没有戴好哦。于是他又把眼镜给取下来，打算重新戴。但是我不这么说倒还好，一说的话我真的有点后悔了。他在把眼镜取下来的时候，眼镜腿也从眼眶里拔了出来，顺带着把眼球也勾出来了，眼球掉在地上。看到了这一幕，我们炸开了尖叫声，我们都吓坏了。惊恐过后呢，我们勉强镇定下来，与其现在害怕，不如赶紧想想办法，他剩下的那一个眼球一定要保住。于是有个同学提议说，要不先在自来水下冲下眼睛，看看能不能把沥青给洗掉。于是同学们带他到洗手池内冲洗眼睛，而这个同学呢，他看起来也平静下来了，不知道是他已经不痛了，还是说已经没有痛觉了，正在默默的无声的冲着眼睛，看起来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生命没有大碍就好。我站到旁边休息一下。这一切来的实在太突然了，我们还没有反应过来的时候，居然就真的发生这种恐怖事情了。然而就在我思考接下来该怎么办的时候呢，我突然发现旁边一个同学不知道从哪里来了一瓶漂白剂，说要用这个漂白剂给他洗下眼球。他拧开盖子准备把这个漂白剂往这个同学眼眶里倒，但是我们赶紧上前制止住了他，实在是太危险了。总之没有倒进去就好，他这个最后一个眼球一定要保住，只要他还好好活着，一切就没什么问题了。等等，我们现在总共几个人？1、2、3、4、5，加上我6个人。不对啊，还少了一个人，我们不是7个人吗？我们一直都是集体行动怎么会有人突然不告而别？是谁没有在这里面？我赶紧确认一下名单发现失踪的人居然是米津玄师。米津玄师？为什么是米津玄师？我看到这个名字感到无比震惊，然后就醒来了。是的，我就这样醒来了。感觉这个梦从开头到中间都是非常正经非常恐怖的一个很棒的一个恐怖的梦但是最后不知道为什么梦到是米津玄师，可能那段时间正好在听米津玄师的音乐吧，被这个结尾给震惊的醒来了。其实我当时要是没有梦到米津玄师的话，不知道这个梦会怎样发展。果然做梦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灵感来源希望我以后还能多做一些这样的梦。我看一下现在录了多久3个小时了。那么这些电台应该差不多到这个地方就是尾声了，以及嗓子好像是有点哑了。这些电台应该就是到这个地方了，谢谢你听到这个地方。作为感谢呢，我想把这个现在大家看到这个视频的这个插画，就是这个背景的原图以及动态壁纸版本也发出来，到时候发在动态里面，欢迎大家用作壁纸。以及呢还有一个好消息，就是在萌娘百科上面已经有沃马词条了。
大家可以在魔念百科上面搜索沃玛，点进去看，有非常详细的介绍，不仅把视频分了类整理了，甚至还有那种相关的梗的整理，非常多而且详细，大家有空的话也可以去看一下，感觉变得非常的好玩。编写百科的大家真的有心了。那么这期电台就是到这个地方了，我们半年之后的第9期再见，拜拜。